自我来台北实在真出名，新光东门人家妈妈心，情丽一对汤甘味甜。阮是一个初次来台北向流浪的，不管是做风雨，也是日头来放雨，也要来认真打拼，甲别人有比拼，安慰故乡的妈咪。台北的景致实在真迷人，有一点在成功园，看到一个小姐对阮笑眯眯，我问着伊要对倒位去，想要甲伊做朋友，来去散步，来行街路，撒只笑也好也毋好，迄个小姐，古最可爱的面容，予阮心要醉。小姐的体态实在真美丽，自迄一点在成功园，甲伊来熟悉，一直思念伊。台北小姐做门客停车，行甲真大派，原来是伊想要来交着伊做朋友。要赶紧找头路，打拼认真来赚钱，唔惊无爱情。